大家好，我是 Tim。今天我分享一个服务页案例：在线工具箱。这个工具箱就是一系列工具的合集，比如有 JSON 工具、格式化工具、文本工具、网站工具、计算器工具等等。那这个网站呢，我也嵌入了 AdSense 联盟广告，每天可以带来几块钱的收入，也不是很多。然后广告位置，我是放到了这个位置，下面地带。在每个工具的下面可以看到广告。那这个网站是一个完全的工具网站，网站部署后呢，也不用去人工的去维护，也不用写文章，我也没有花费太大的精力去推广它，慢慢的也有流量了。可以看到我每天的百度统计流量是20人左右。那这个网站呢，已经运行了2个月左右的时间。下面呢，我就对这个网站的搭建和部署的流程分享一遍。这个过程完全是面向小白的，如果你是建站高手，就不必关注了。那搭建这个网站一共需要4步，第一步是准备资料，第2步源码部署，第3步域名影射，第4步嵌入 AdSense 广告联盟。那第一步准备资料，需要准备哪些资料呢？需要准备一个域名、一台服务器、网站源码，还有 AdSense。那域名呢，我自己已经提前准备了，就是这个域名 to.getapp.cn。那我用这个域名给大家演示这个步骤。另外服务器呢，大家可以购买一台服务器，服务器的配置是2核2G 内存以上就行。然后我自己准备的一台服务器是在腾讯云上面购买的一台 Windows 服务器。然后还需要网站源码，网站源码就是这个网站的源码，在线工具箱。那源码呢，我已经提前准备了，在这个文件夹下。那如果你需要这个源码，可以给我发送邮件，我将这个源码发送给你。然后这个源码是用 PHP 写的 ，PHP 加 HTML。然后我本地使用工具已经打开了这个源码，然后主要的源码是在 public 文件夹下。另外还需要 AdSense 账号 ，AdSense 只需要你去 adsense.google.com 上面自己用自己的谷歌账号登录进来开通就能够使用。OK， 这是需要准备的材料。那第2步是源码部署，就是将自己本地的源码部署到服务器上面去。那在部署之前呢，我先打开这个源码，将这个源码在本地先运行起来，因为这个源码还是比较复杂的。你只要在本地运行起来，那么在服务器上运行那是相当简单的。那我先看一下它的说明文档。这个源码使用到的技术栈是 PHP 7.4、Apache 2.4，还有 HTML。还有相关的配置，还有运行步骤。我们先看相关配置吧。需要修改 root.php， 就是修改路由。学过 PHP 的同学都知道，这个就是都是由.php 组成的 PHP 文件。那需要修改这个地方，修改域名，将你的域名和这个网站绑定。那我本地运行，先用我自己的 IP， 本地电脑的 IP 先把它绑定一下。我本地电脑的 IP 是这一个 192.168.1.3， 那我先用这个在本地电脑先运行起来这个源码。那这些都不重要，最重要的是第一个，剩下的这些都是可选的。那运行步骤呢是这些，先配置 listen， 就是开发环境里面的 listen。那开发环境就是刚才讲的这些，需要 PHP 和阿帕奇。那我的 PHP 阿帕奇是在我地盘下有这个2个文件夹，一个是阿帕奇24，一个是 PHP 7。这2个环境大家去阿帕奇的官网上下载就行。这个 PHP 也是 PHP 7也是去它的官网上下载，下载完了之后，然后直接配置就行。然后还需要一个 VC++ 环境，因为运行 PHP 环境需要 C++ 环境，这个 C++ 环境大家自己去微软的官网下载就行。然后如果你不会下载，给我发送邮件，我将这个文件发送给你，也不大，一共24兆。OK， 那准备完环境之后就开始配置了。第一个是配置 listening， 就是在这个 http d.conf 里面，就是在阿帕奇24里面有这个 conf http d.conf， 在这里配置，可以用记事本把它打开，然后在这里配置你的端口，你的这个什么，你的要监听的端口。OK， 在这个位置 listen， 你想用哪个端口来运行这个代码，你就写上一行。比如说我追加了一行 listen 8003，那我想在本地使用8003来运行这个代码。
看这个步骤吧 ，Listening 它使用的是8008，然后配置目录的权限。配置目录权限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让程序允许它访问你本地的文件夹，就是这个文件夹。我的源码放到了 D 盘的 PHP Workspace 下面，那么将这一个代码放到你的 httpd.conf 里面，那我也已经放到了我的这个文件里面。OK， 可以看到我放到这里了，就是目录权限，允许 PHP 访问你的 PHP 下划线 to 这个文件夹。另外还需要配置虚拟主机 vhost 就是允许哪个端口来访问你的虚拟主机。这个学习过 PHP 的同学应该都知道，这是一个常识。那怎么配置呢？就是在这个位置，我使用 Windows 给大家演示的，在 Extra 里面有一个 httpd-vhost， 打开它，然后在这里追加就行了，追加可以看到我追加了这么一个配置8003，然后把它影射到这个目录下，这个 public 目录下，然后其实最重要的就是这一行，就是影射到哪个位置。OK， 这就是配置虚拟主机。然后配置完了之后呢，其实就可以运行了。你可以将你的 Apache 服务器重启一下。那重启完了之后呢，在本地就能够访问这个网站了。我在本地试一下 192.168.1.3 8003。OK， 可以看到在本地，在我的电脑上已经运行起来了这个网站，在我使用我自己的本地电脑运行起来了，看一下能用吗？是可以使用的。在线工具箱就是一系列工具的合集，各种各样的工具，大约有100多个吧。再简单的给大家看一下这个代码吧。这个代码就是其实最重要的代码是在这个位置 ，application index 这里，然后 view 在这里面可以看到 footer 是底部区域，最底部这一块，然后还有 header 是顶部。就是这个顶部导航就是 header， 然后这个 new 是站内导航，比如说你随便打开一个，对，站内导航这一片区域就是 new 点 HTML。其实最重要的代码还是 HTML。这个 PHP 呢，其实就相当于把 HTML 包装了一层，99% 的代码都是 HTML， 都是和 HTML 打交道。其实外部的这个什么 ThinkPHP 啊 PHP 啊，都是把 HTML 重新包装了一遍，然后也是这种非模块编写的方式。还有 link 是友情链接，然后 index 这个文件夹里面就是具体的每一个工具的代码。那比如说你随便打开一个计算器，利率计算器，这个的代码就是这个年利率，然后我们找到这个年利率在这里。那可以看到这个年利率这个代码就是刚才的那一个代码，可以看到。如果你想修改代码，可以在这个基础上直接改就可以了。然后我可以把这个代码格式化一下，格式化了之后，我们就可以阅读代码了。然后里面最常用的这100多个工具的代码都在 index 文件夹下，然后外面这些都是通用的 footer、header、link 和 new 都是外面包装的最常用的。OK， 然后还有 controller 其实就是路由啊，访问 controller， 然后 controller 再访问 view， 其实 controller 就是把 PHP 的请求把这个 HTML 直接就渲染了一遍，返回到了 HTML， 返回到了 PHP 里面 ，PHP 里面又返回给了浏览器。OK， 这就是代码的基本的一个介绍。这个代码其实都很简单，都是 HTML， 只是说它多而已，非常的多。所以说呢，如果你需要这个代码，可以给我发送邮件，我将代码发送给你。然后这个代码源码部署，源码在本地已经运行完了，然后将它放到服务器上面去。那我现在打开我的服务器，使用远程桌面连接，连接到我的服务器。OK， 我远程的服务器的主要源码是在 C 盘下也有一个 PHP 的环境，我已经把本地的这个环境 copy 过去了 ，copy 到远程了。然后 PHP 7，还有 Apache 24，还有 VC++ 环境，都已经 copy 过去了。那我按照刚才的配置，简单的再来一遍吧。其实一共就3步，第一步配置 listening 端口检测，第二步配置目录权限，第三步配置虚拟主机，其实就这3步。第一步 listening
配置这个端口监测，就是在这个阿帕奇目录下 conf， 然后打开这个 httpd， 是用文本工具把它打开，然后找到对 listen 监听这一行已经写上了。然后第二步是配置目录权限，配置目录权限是在下面，我们往下滑，可以看看这里配置目录权限已经配置了。这个目录是在桌面的这个文件夹下 to 文件夹。然后第三步是配置虚拟主机 vhost， 然后 vhost 我已经配置了，是在 extra 文件夹下有一个 vhost， 然后可以看到我这里已经配置了，这里也是监听的8003端口，8003端口。然后配置完了之后，这3步已经配置完了。然后在远程访问是需要域名的，然后域名的需要你把域名的解析到这个台服务器上去，然后配置一下 Nginx 转发就可以了。然后 Nginx 我已经在远程安装了 ，Nginx 在这。然后这个 Nginx 大家去 Nginx 官网下载安装就行，安装完之后直接配置。那配置呢也相当简单，只需要配置这么一行就行了。然后我给大家解释一下怎么配置吧。打开 conf 文件夹，然后在这里。在 nginx.conf 右键打开，那把刚才的配置直接复制过来，复制，然后在这里粘贴。其实我也不用粘贴了，刚才我已经粘贴过了，其实就是这里。server name 是你的域名，把你自己的域名粘贴在这里，然后这个最重要的是这一行 proxy path 指向你本地的这个8003端口这一行。然后还有这一行，就这2行配置完了就结束了。然后再把你的 Nginx 重启一遍就可以了。我最大化吧，最大化，然后我重启一下我的 Nginx。好，我使用 Nginx-T 检查一下它有没有问题，发现没有问题呢，我现在重启一下 Nginx。OK， 重启完毕了 ，Nginx 重启完毕了。那现在下面呢已经配置完毕了，然后我下面就可以使用域名的方式来访问这个网站了。那下面其实已经结束了，我们再重新访问一下这个网站，其实就是刷新一遍，我已经重新部署了一遍。那整个过程呢已经完毕了。域名影射很简单，其实域名影射就是刚才将这个你的域名填到这个位置，在 Nginx 转发的时候把你的域名填到这里就已经完成了影射。那在填之前，你需要在买域名的地方把你的域名影射到你的 IP， 然后第3步就结束了。那第4步是嵌入 AdSense 广告。嵌入 AdSense 广告呢也是相当简单的，其实在之前的教程中我已经讲到了，大家可以翻阅以前的教程，专门介绍将网站集成 AdSense 的过程。那给大家再简单的演示一遍，其实非常简单。点击网站，然后新增网站，将你的网站域名填到这里，点击保存。然后比如说我之前保存了一个，然后在这里验证网站所有权，将 as.txt 的这段代码复制到你网站的根目录下，然后提交审核，然后审核通过了之后，将广告代码点击广告，在这里点击复制 AdSense 代码，将这段代码复制到你网站的对应位置就 OK 了。然后对于这个代码来说，复制到哪里去呢？你在这里可以全局搜索广告，找到广告区，那广告区就已经找到了，在这里广告区，那你就可以把你的广告粘贴到这个位置。这个地方粘贴的是这种单元广告，如果你粘贴这个广告也是可以的，但是这里有一个按单元广告，就是各种广告类型，有展示类的，有信息流的，有文章内嵌的，有多重广告。那比如说你一个展示类的广告，新建完之后，在这里点击它的获取代码，将这个代码复制粘贴到这个广告区这里就 OK 了。然后你的网站就会在随便打开一个工具，在下面就会展示广告，可以看到我这里已经展示广告了。这一步呢，我就不给大家演示了，因为我的服务器上已经有广告了。OK， 这就是这个4步。OK， 再给大家总结一下吧，就是这个源码你拿到之后啊，比如说你给我发送邮件，我发送给你源码之后，你一定要修改一下里面的基本配置，不要和我一模一样，因为和我一模一样的话，谷歌可能会惩罚，既惩罚你也惩罚我，对我也不利。所以说呢，这个源码拿到之后呢，不要随便的去公开到网上去。源码 TDK 怎么修改呢？其实在这个位置可以修改。源码的 TDK 修改可以在这个 web.php 里面修改。这个 web.php 在哪里呢？在这里 config 里面
config 里面有一个 web.php， 打开修改 TTK 就可以了。TTK 是啥意思呢？就是 title keyword description， 就是这 SEO 优化嘛，主要就是优化这3项。那比如说这个首页在线工具集，那你可以修改成你自己的2022-26最新版什么之类的，不要和我一模一样。那修改完了之后呢，再把这个你本地的这个服务重启一遍。那重新访问之后呢，再重新访问，那可以看到这个 title 已经变了，2026最新版。就是这个意思，就是这样修改就行了。TDK 的修改，然后就是域名一定要权威啊，不要买一些垃圾的域名，最好是域名的年龄在3个月以上，3个月以上的域名才容易通过 AdSense 的审核。这个就是谷歌 AdSense 的等待期，有可能2周，有可能3周，有可能4周，有可能5周。就是说呢，要拿到源码之后，你自己要修改一下，不要和我一模一样，然后不停的去多提交几遍。我这个网站当时提交了3遍才通过 AdSense 审核，大家也要有耐心。好的，如果你需要源码，可以给我发送邮件。那本次讲解完毕，感谢观看。